星城，你快来！怎么了？你快看！想和你去看流星，想和你修炼爱情的秘籍，无名指的意义就是我和你。虽然你的心思偶尔让人捉摸不定，没关系，我有让你依赖的男友力，谁也说不到清爱情的魔力，忍不住也向你靠近，这一次紧握双手，彼此写恋心，感觉奇妙，让人真的不可思议。哦，别怀疑，这就是命中注定。就这样的抱紧你，就这样的亲吻你，就这样的配合你的小任性。想和你去看流星，想和你修炼爱情。